情丝心又乱，千头万绪仍纠缠，拱手让江山，低眉恋红颜，祸福轮流转，世界还是圆。天机算不尽，交织悲与欢，古今痴男女，谁能过情关？拱手让江山，低眉恋红颜，祸福轮流转，世界还是圆。天机算不尽，交织悲与欢，古今痴男女，谁能过情关？谁能过情关？小允子是不能离开紫禁城的，我安排了你去伺候惠贵人，品儿去伺候静妃，刘珠死了，浣碧若想留在宫里，我也可以安排你去伺候惠贵人或者是静妃。至于锦汐，你从前是伺候太妃的，不如还是回去吧。至于其他人，也各自换了差事就是了。旁人也就算了，奴婢本就下了决心，是要跟着娘娘。我只有小主一个亲人了，刘珠已经惨死，我要和小主在一起，不要分开。你们这又是何苦呢？奴婢满25岁便可出宫，可是这世上奴婢早就是孤身一人，无家可归，所以奴婢和浣碧姑娘一样，都一心陪着娘娘，哪怕是在佛寺，也有一个照应。若是你们不怕吃苦，我也舍不得你们。妹妹，你就只有这一条出路吗？我在这宫里多待1天，公主只会多一份危险。从今往后，姐姐便是公主的额娘了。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视如己出的。龙渊是姐姐的孩子，何来视如己出这一说呢？我相信姐姐会照顾好公主的。我知道，你把这孩子给谁抚养都可以，是你体恤我没有孩子可以依靠。也请姐姐顾念往日情谊，帮我照顾好梅姐姐。你放心吧，
姐姐快走吧，省得我再舍不得。小主，皇上赏的玉玺可带走？什么都不用，带一些寻常衣物即可。把长相思带上吧。是，小主，皇上赏的东西都在这柜子里了。都锁上吧。内务府会来清点的。马车怕是快到了，不妨更衣吧。烦劳通融，让惠贵人和小主说说话。快些，还赶着时辰呢。皇儿，娘娘放心，甄伯父已经好多了，能够饮食如常，想来也会调理好。父亲病已好，就不宜再留在京中，以免再有什么差错。皇上的意思也是，等甄伯父身子好些，立刻离京，流放宁古塔。我知道，皇上是不会改变自己意思的。去了也好，正好离了这里，你也有个解脱。姐姐擅自保重，我怕是再也不能与姐姐彼此照顾了。你走了，我一个人还有什么意思？只盼着能和你一起便罢了。姐姐何出此言？姐姐在宫中一日，就千万要留意安陵容和皇后，不要为我使意气，安心保重自己要紧。好，温大人，姐姐孤身一人，我把她托付于你，万望顾全，不要落入他人陷阱。婉嫔娘娘，您也保重，我一得机会，便去看望您。一入甘露寺，大人就是红尘之内的人了，不便再来见我。大人若有心，就请为我看顾公主，照应梅姐姐，也是我如今唯一心愿。小主，不便多说了吧。启程吧。小姐，我们到了。
娘子，10月的山风已经冷了，娘子刚刚生产过，不要冻着才好啊。施主，你们可是宫里来的，住持师傅已经跟我们吩咐过了，让我们带几位进去，请。多谢。娘子来了，有劳住持等候。不妨不妨。凭你法号静安，宫里来了旨意，说娘子是带发修行。即便如此，入寺修行，戒律是一定要守的。是。你既已入寺，便不再是宫中的贵人，自然要远离红尘，也不得再用旧称。你就随贫尼的弟子辈，用墨字。你眉宇之间隐有愁容，便号莫愁吧。住持苦心，我心中领受。既入寺修行，是不该有人伺候的。只是宫里发了话，准你仿从前舒太妃。罪过罪过。是崇敬先师为先例，那2位就跟着娘子身边修行吧。谢住持，多谢。甘露能解世间悲愁，你已远离红尘，就将烦恼抛却了吧。这是净白，他掌管本寺一应起居杂事。你日后有事找他便可。时候不早了，娘子先歇息吧。多谢住持安排。请随我来吧。就是这里了，你们自己收拾收拾吧。哎，娘子坐下。小姐先坐坐，我去收拾一下衣服。有什么好收拾的？不过几件替换衣裳罢了。小姐的法号真是特别，莫愁，不像是寻常的法号，倒像是闺阁小姐的名字呢。住持是想告诫我，既入寺修行，就不要想着从前世俗的忧愁烦扰了。也是。从今往后最要紧的，就是日夜祝祷，希望父亲、母亲玉娆龙月，一生平安。这也是我唯一所愿了。这也是我唯一所愿。小姐怎么了？脸色这么难看。哎呀，娘子刚刚生产完，怕是今日车马劳顿，有些不好啊。哎呦，这可怎么是好？去找些红糖来兑些热水，热热的喝下去才能好。算了，这一时半会儿哪来的红糖？忍一忍算了。那可怎么行啊？月子里的病千万不能掉以轻心的，要不然落下病根可是一辈子的事。这样，浣碧，你好好的服侍娘子，我到隔壁去找姑子们借些来。好。小姐，我扶你去休息吧。哎，师傅，有没有红糖啊？师傅，师傅，请问有没有红糖啊？师傅，能讨一些红糖吗？哎，净白师傅，请问此处可有红糖啊？甄嬛娘子刚刚生完孩子，怕是一路上受了寒，你可有红糖能讨一些吗？净白师傅，
他们都说没有红糖，也没有人理咱们。方才住持还说是仿着从前舒太妃的先例来呢，可是这一转身，就连热汤热水都没了。嘘，那边好像还有一间空屋子，不晓得哪个师傅住着，我再去寻寻看，你好生照顾着。师傅，哎，你谁呀？师傅，你是不是刚生过孩子？是，已经第7日了。为那些臭男人生孩子做什么？活该！这个足够你喝了，别再出来吵人。哎，红糖，足足有2斤呢！真的？我总以为那些出家人都是以慈悲为怀的，怎么这里的姑子说话都这么粗声大气，和宫里那些人一个模样？咱们是被废去位分、逐出宫门的，无权无势，受人白眼也是意料之中的事。刚才这位姑子虽是冷口冷面，却是一副难得的热心肠呢。公主真是浴血可爱，很像她母亲。以后龙月的额娘就是静妃。朕已经废去婉嫔的封号位分，逐出宫中，退居京郊的甘露寺带发修行。都把公主生了，怎么还这么倔？婉嫔要与朕长绝，朕不勉强她。神的公主跟着这样的额娘学得不成样子。也是。端妃已经抚养温宜公主，静妃也算是个稳妥的人。对了，皇上，婉嫔离宫后，嫔妃就更少了。趁着公主出生的喜事儿，也该封几位嫔位了。你觉得谁合适？齐贵人阿玛有功，又是满军旗贵族，是合适的人选。你不觉得惠贵人也可以晋封了吗？婉嫔离宫正是因为性子过于倔强，身为皇上的妃嫔，善解人意、温婉顺从是第一要紧的。惠贵人的性子也很倔强，臣妾认为眼下还不宜晋封。你看着安排吧。这怎么回事？乌烟瘴气的。晋白师傅再分冬天的炭火，偏没有我们的，就扔了一些干柴给我们，让我们自己烧成炭火用。哪里有这样的事情？没有现成的炭火吗？有是有，只是莫愁是来奉旨修行的，还是来享福的？静白师傅，这样烧炭火要烧到什么时候去啊？我们娘子出了月以后，身子一直虚弱，您可否照顾2日，给我们一些炭火？好歹我们娘子也是奉旨来修行的。奉旨修行，那都是说给外头人听的。咱们寺里的人，姑姑可用不着说这样的话了吧？俗话说得好，瞒上不瞒下。哼，真打量咱们全是傻子呢。谁不知道莫愁是从宫里被赶出来的呀？哎，我再有个好法子告诉你，后山里头树多着是，你们自己去砍下来烧柴火也是一样的。这儿可不是宫里，要什么有什么。娘子也不再是从前的娘娘了，要知道自己的身份。哼，
娘子，哎，娘子，万事求人不如求己。正是。小姐身子一向虚弱，怎么可以这样劳作呢？而且小姐一向是养尊处优惯了的，再养尊处优也是从前的事了。这竟班明里暗里给了你们这么多活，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你们辛苦，自己坐享其成。哎，娘子，动不得。娘子既然这样说了，我们也不能说什么。可是只一样，娘子现在身子还没有好全，还是很虚弱。要能走动呢，就去捡些小的柴火来，像砍柴呀、烧炭这样的脏活，还是我跟浣碧姑娘来做吧。好。给皇额娘请安。起来吧。是。坐。如今后宫都是你在忙，可别累着。谢谢皇额娘关怀。安嫔和齐嫔伺候的皇帝怎么样？都很好。那就好。是该放些稳重的人在皇帝身边。还得性子和顺，要不然都像婉嫔那样，会让皇上伤心的。过去的事就过去了。真是废位离宫，此生是再也回不来了。有功夫多看着点眼皮子底下的人，别再出什么差错才是。臣妾谨记皇额娘教诲。方若，方若怎么在皇额娘这里呀？她不是应该服侍皇上左右的吗？方若是婉嫔的教引姑姑，皇帝忌讳婉嫔这件事，就把她打发了出来。哀家看她做事还稳当，就让她留在寿康宫伺候。对了，皇帝说南方冰雪成灾，怕影响来年的收成，要让后宫主持祈福大礼。皇后怎么打算？宫中一向在宝华殿祈福，臣妾想等到开春去甘露寺也好。一则省了请僧尼入宫的银子，二来臣妾也可以带着各宫嫔妃出宫，更显诚意。你执意要去吗？臣妾听皇额娘吩咐。也罢，你自己懂得分寸，就这么办吧。站住！敬拜师父。你挑的这些柴火哪里是能用的？这些柴火必定是后坡的吧？只看着高大，但水分多，最不好烧。原看你一副聪明面孔，谁知道却是一副笨赌场。到底是宫里头出来的娘娘，五谷不分，四体不勤，是享福的命。师傅说的对呀，你看他那狐媚样，哪里会是柴火，只会一味矫情，哄人可怜罢了。他还以为他在宫里呢，想必在宫里也是一位狐媚皇上的狐狸精罢了。唉，阿弥陀佛，去吧去吧，我瞧了就心烦。再去10两担柴火回来，要不不许吃饭。哎，要吃饭了，你要干什么去？柴火不够，我再去捡些来。也不能饿着肚子去呀，吃完饭再去啊。不了，早去早回。你身子不好，我陪你去吧。哎呦，怎么了？他又掐你了是吧？别人羞辱你，你就不知道还手吗？原是我自己不好，擦些药酒就好了。你就不知道告诉住持啊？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吧。别说了。
皇后娘娘金安。这么晚了，你们还过来干嘛呀？起来吧。谢皇后娘娘。赐座。听说娘娘最近为去甘露寺祈福之事忙碌，臣妾特地过来看看有什么能帮得上娘娘的忙。你放心不下本宫把祈福礼放在甘露寺？皇后娘娘圣断，臣妾愚钝，的确心存疑惑。本宫这样做是因为知道皇上心里头还放不下甄嬛。甄嬛已经被逐出宫，她家人流放宁古塔，还有什么不妥吗？皇上如此在意胧月公主，让人格外警醒。如今连方若也都被赶出了养心殿，皇上身边没有人伺候了。区区一个宫女，算不上大事。方若乃是甄嬛的教引姑姑，皇上有此几笔，正是因为放不下，所以才不愿意方若在眼前。你看惠贵人便知了，甄嬛离宫后，皇上几乎就未见她。就连到咸福宫去看看静妃，也不愿多走一步到旁边的存菊堂啊。好在甄家在京中已无亲眷，甄嬛孤苦无依，想必已不能翻身了。话虽如此，但本宫还是不放心。甄远道命大，他已经到了宁古塔，咱们鞭长莫及，倒不如把近眼前的人好好的踩踩实。皇后娘娘高瞻远瞩，我等望尘莫及。简秋啊，把本宫那串红玉珠链拿来。是。娘娘，这个是外国进贡的红玉珠链，本宫瞧着它颜色年轻喜庆，自己戴怕是艳了，倒是给齐嫔很适合。谢谢皇后娘娘。这红玉珠真是好香啊，想必是上好的奇香呢。不好的东西，本宫怎么会给你们？嬛儿离京后，贵人一直郁郁寡欢。一别3个月，我很挂念华儿在宫外的近况。若是可以，微臣也愿意替贵人走这一遭。可是甘露寺乃群尼居住之所，微臣想去而不能啊。若是旁人问起来，便说是我嘱咐你去的。我是走不出这紫禁城了，希望你能去多看看他。微臣领命。当然，你也要懂得避嫌，不要逗留太久。是。哎呀，小姐的冻疮又复发了，今年好像肿得更加厉害了。果然有些事一心想忘也忘不了，就如这冻疮，年年都复发。这双手长满了冻疮，红的、青的、紫的。小姐，你看，这红的是珊瑚，青的是绿玉翡翠，这紫的是紫英石。奴婢刚入宫的时候，只是一个做洒扫上的小宫女，也是新进宫嘛，难免受欺负。冬天给姑姑们洗衣裳，冻得一手都是冻疮。唉，那时候纯元皇后还只是雍亲王福晋呢，进宫给太后请安，看见了奴婢的手，说真可怜，手都冻成这样了，怎么还在洗衣裳呢？后来这内务府才把奴婢调去干别的活。好在那个时候有做粗活的底子，要不然现在还真伺候不了娘子呢。我来帮你吧。哎，嬛妹妹使不得。哎，温大人，
你怎么能干这么粗重的活呢？我只是一个修行之人，有什么不能干的？够了，够了，今日用的水已经够了。今日的水，难不成你每日都要这么辛苦吗？所有事情亲力亲为。这算什么？小姐和我们每天都要自己亲自砍柴烧水、洗衣煮饭的。我和锦溪倒没什么，本是应该做的，只是可怜了小姐的手。没什么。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。哎，温大人，我来吧。来，敷一下。我来吧。我来。我出宫这些日子，梅姐姐好吗？龙月好吗？你答应过我的，会为我照顾他们的。贵人和公主一切都好，贵人放心不下你，让我设法来看你。他们好，我就放心了。我也没有别的本事，你让我照顾谁，我便拼命去照顾就是了。多谢。你我不必言谢。今日的药也就这些了，你先将就着用着，改日我会再送一些好的来。多谢。手脚都利索点，快点，把店里和寺外都打扫干净了。这个时辰才砍柴回来，一味偷懒去了吧？把桶拿过来，去，把大殿的地擦干净去。擦地这活儿最折磨人了，腰不能直，头也不能抬。这大殿地方又大，几个时辰下来，身子骨都跟散了架似的。哎，到底是静白最会调弄人。哎，听说过几天要为宫中的公主和皇子祈福，莫愁好像也生过一个公主，祈福没她的份儿。他呀，是个废畜的贱人，连咱们都不如，还配去祈福？就是。锦溪，我没事儿。是我。果郡王，我来迟了。你何时回来的3日前，皇兄召我回京。此处说话不方便，我们借一步说话。一直未曾能当面谢你，心里过意不去。我只是做了分内的事情，却还帮不上什么，已经感愧。你若再说谢不谢的话，我就更加过意不去了。我因为不曾主动害人而到此地步，你却因帮我甄家上书而被赶去盛京。这几个月，到底是我们连累了你？别这么说，我如今回京，皇兄待我依旧如初，我也依旧是果郡王，没有分别。你不必放在心上。我这次去盛京，就像当年去蜀中一样，只是游玩而已，不过是借个思过的名头罢了，唬人的。你总是因为我甄家的缘故才……哎，你要再这么说下去，我便不敢说出我今日的来意了。王爷，请说。 2日前，我进宫，突然见到了一个人，
因此就画了一幅像回来，请娘子点评一下，指教一下笔法。我并不擅长丹青，何来指教王爷笔法呢？这是静妃，这是梅姐姐，这是……我初次见到胧月公主，便画了这幅像，略表我做皇叔的心意嘛。才这么些时候，胧月都已经长这么大了。孩子总是长得格外的快。听闻再过些日子，胧月公主就满周岁了。我想娘子是胧月公主的生母，自然想知道自己孩子的情况。王爷此话胜过旁人千言万语，在此谢过王爷厚意。我十分喜爱胧月公主，着笔还能画上几笔。以后不若这样，我每隔2月便画上一幅过来，请娘子品评，不知娘子意下如何？多谢。啊，前面就是缥缈峰，小王的清凉台就在那儿。每个月我总会有10来日居住在那儿。日后如果娘子有什么事情需要帮助，派人过来通报一声就是。小王一定尽力。能够见到胧月的画像，我已感激不尽，再无所求。我这么说，也是有事想请娘子相助。胧月公主周岁之时，宫中必有宴请，到时我还想娘子助我一臂之力。身为皇叔，我免不了要送一些衣衫裤袜作为贺礼。可惜郡王府的绣娘们手工并不好，只好劳烦娘子了。真的吗？我真的可以亲手做给胧月吗？你是她的母亲啊，自然是你做的衣服最贴身，也是最合心的。啊，这张纸上是胧月的身量尺寸。胧月生辰前5日，我会亲自来取，就在此处等候娘子。啊，日子还早，你慢慢做也来得及。胧月乖巧可爱，和你亲热得很。可不是，听说胧月刚到这里的时候一直吃不饱奶，静妃为这事还生气发落了乳母。后来虽有了新乳母，可静妃娘娘还是自己天天带着公主吃，带着公主睡。公主能不和静妃亲吗？公主和皇上是最亲的。皇儿您看，臣妾虽然抱着她，可她这小眼珠子呀，还一直盯着皇上呢。是在盯着朕看。孩儿家长得都像极了父母双亲，公主看皇上就是看自己。眉毛和鼻子像朕，其他的都比朕好看。是啊，胧月公主这嘴巴和下巴长得像极了婉嫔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你说像谁？臣妾说公主长得像她额娘。公主的额娘只有一个，再无旁人。皇上息怒，臣妾知错了，臣妾绝不再失言了。
恭迎皇后娘娘，恭迎各位小主。都起来吧。是。祈福之事安排的如何？一切均已安排妥当，请娘娘入大殿敬香。有劳住持带路。旧梦依稀，往事迷离，春花秋月里。如雾里看花，水中望月，飘来又浮去。觉来有声君去，无语翻云覆雨里。最亮清香，惜良心相依，得来复失去。有时代河，有歌待应，有心待相惜。望长相思，望长相守，却空留金玉笛。一情相悦，一心相许，一身相偎。愿无相忘，愿无相负，又奈何恨与